针对巫统和土团断交的事件，一党早就已经选边站，而今天一党的主席哈迪阿旺也表明立场，拒绝当初与巫统共同成立的全民共识，并邀请所有的伊斯兰组织都加入由土团党领导的国盟。一党主席哈迪阿旺今天在面子书发文告指出，一党拒绝浪费时间的政治活动，尤其是在天灾和病毒肆虐期间依然做出连累人民的政治活动。他说，全民共识原本的目标是基于联邦宪法捍卫国内各个阶层，但现在的全民共识已今非昔比。他强调，一党拒绝一个不团结的全民共识，拒绝对国家不忠诚的团体，也拒绝只是为了挽救其领导人，而不是为了挽救国家和全体人民的议程。首相丹西里穆尤丁昨天指出，已经接种两剂新冠疫苗的人可以自由跨州啦，但是国防部高级部长伊斯麦沙比利毫不知情。伊斯麦沙比里说，自己也是从昨天的新闻中才得知此消息，因此他不清楚穆尤丁是否已经和卫生部进行讨论，暂时不予置评。另一边厢，全国新冠肺炎疫苗接种计划协调部长凯里则回应，如果政府掌握疫苗可完全阻断病毒感染链，可以考虑让已经注射两剂疫苗的人放宽隔离期。他表示，现在有钥匙在身的人都可以出国或回国，因此人民所关心的其实不是能不能出国，而是需不需要进行隔离。但无论如何，国防部长也说了，政府下周将会深入讨论这件事，相信很快会有新进展。今天下午，警方传召了民主行动党四野墨国会议员杨巧双、竞选盟前主席安美嘉、前教育部长马志礼和公正党八大零在野国会议员玛丽亚到警局，针对出席18岁投票和平集会录取口供。现场还出现了一位大人物，他就是前首相敦马哈迪，他亲自出马声援杨巧双、马志礼等人。我们现在就来听听敦马到底说了些什么。 Well, in the first place, it is important to do everything, especially now when everything is recorded and you can access records all time. So you will know where the people are, their name, IC card, etc. So there's no reason why there should be any delay. If there is a delay, it is deliberate.It is trying to prevent young people from taking part in the election. And that is grossly unfair. Now that parliament cannot see, people cannot complain through the parliament. They have to find some other way to make their views known to the government.